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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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
第7页。
其事其果多我以大比丘千千里别后是令故开始大阿罗汉将所地学中那舍利弗摩诃摩揭列摩诃迦叶摩诃迦遮耶摩诃古伊罗利波多修利盘多揭兰多哈兰多罗哟罗迦瓦婆提毗提卢婆罗对迦流得伊摩诃迦毗那婆古罗阿耨留得如是定诸大地诸并诸菩萨摩诃萨文殊舍利花王诸阿耶得菩萨堪得阿提菩萨相见见菩萨一如是定诸大菩萨吉谢提还因定无量诸天大将故利是佛个定那舍利弗将是世行个是万业佛他有世界变化界老吉他有佛阿弥陀今现在说法舍利弗比他个变为界老吉个将先无有将可但修做了个变界老有舍利弗界老个头七中难顺七中乐望七中行数开始数波就在为了是个比个变为界老有舍利弗界老个头有七波第八宫殿水上满地条地地顺已经沙波地数遍开头因因流离波雷下先上有六个也已经因流离波雷去过下出马那里yan谢吉地中莲花台如吉如见学清空红谢红光恰谢恰光北谢北光微妙用给舍利弗给罗波多先就如是功德庄严有舍利弗比弗可多相则天干红金为地丢呀流血无天满得了花吉他将先相依现大各一给现教妙花供养他后十万业佛皆一时喜欢的本光万事经验舍利弗给那个他先就如是功德庄严有出舍利弗比个相有将将奇妙在些资料别何空小应无舍利迦灵平开共明资料是所将鸟跳呀了是所何阿因彼因缘强我经我列七菩提文八现得文如是电话其他将先本是应以该谢莲花莲花莲见舍利弗若不为所了是是罪不所寻所以假何必佛可得菩萨
王出微妙音，譬如百千种个东西故作本是因家主人改心良火良花良见之心下离佛，彼佛高头成就如是功德庄严，下离佛一如一温和，彼佛何高何阿弥陀下离佛，彼佛光明无量教是恒果无所将来，是果何为阿弥陀有下离佛，彼佛修名积其灵明无量无边阿清其家高明阿弥陀下离佛，阿弥陀佛成佛以来已经是家有下离佛，彼佛有无量无边声闻地尊，该阿罗汉非是算数之所能知，诸菩萨众也好如是下离佛，彼佛高头成就如是功德庄严，有下离佛揭露高头将先行者，该是阿边法地其中得有一心不足，其所行得非是算数所能知之，但可以无量无边阿清其所下离佛众生闻家应当发愿生彼国，所以家何得以如是诸相善人，故会以此下离佛，不可以小善经何得因缘得生彼国下离佛，又有善男子善女人闻说阿弥陀佛及其名号，就一日就二日就三日就四日就五日就六日就七日，一心不乱其灵明将是阿弥陀佛，一诸心就现在其前，是人将是心不等得，皆得往生阿弥陀佛，揭露高头下离佛，我见是力高说出缘，又有众生闻是说家，应当发愿成彼高头下离佛，如我今家赞叹阿弥陀佛，不可思议功德之力，东方也有阿丘比佛苏弥相佛大苏弥佛苏弥光佛妙严佛如是天天和沙手诸佛高一其高出光中世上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行是愿力定众生当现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下离佛南方世界，有日华天佛名闻光佛大阳间佛苏弥天佛无量千千佛如是天天和沙所诸佛高于其高出光中世上遍覆三千大千世界，所行是愿力定众生当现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下离佛西方世界，有无量寿佛无量相佛无量当佛大光佛大明
舍利佛，八方世界有严经佛，最胜愿佛，难诸佛，日生佛，光明佛，如是定应菩萨所诸佛，各依其各出空中世上遍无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力定众生当信是成就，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下方世界有所诸佛，名闻佛、名光佛、大摩佛、华东佛、持华佛，如是定应菩萨所诸佛，各依其各出空中世上遍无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力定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上方世界有愿应佛、修王佛、用上佛、用光佛、大愿给佛、杂色佛、华严心佛、萨罗苏王佛、宝华天佛，见一切义佛，如苏弥山佛，如是定应菩萨所诸佛，各依其各出空中世上遍无三千大千世界，所成是愿力定众生当信是称赞，不可思议功德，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一如意云何无明为一切诸佛所护念经舍利佛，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经，受持者其闻诸佛名者是诸善男子、善女人，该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该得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故舍利佛，你定该当信受我依其诸佛所说舍利佛，若有定依花愿金花愿东花愿，有生阿弥陀佛，故者是诸人定该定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一彼国土若一心若并心若动心，是故舍利佛，诸善男子、善女人，若有信者应当发愿成彼国土舍利佛，如我今前称赞诸佛，不可思议功德，彼诸佛定也称赞我，不可思议功德，彼作是言释迦牟尼佛定为心来，已有其所定于萨婆诃陀摩作阿僧伽作见作烦恼作众生作命作中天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诸众生所是一切世间难信之法，舍利佛，当听我以我作阿世行出难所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一切世间所出难信之法，是为心难菩萨出经义舍利佛，其诸比丘一切世间天地阿修罗顶闻佛所说欢喜心
信受作礼礼去，佛说阿弥陀经，破一切业障，经不定心净土陀罗尼，南无阿弥陀佛，阿多他揭多阿多提他阿弥利多佛比阿弥利多谢丹佛比阿弥利多比迦兰帝阿弥利多比迦兰多揭弥尼揭揭那斯多迦利萨婆诃。南无阿弥陀佛，阿多他揭多阿多提他阿弥利多佛比阿弥利多谢丹佛比阿弥利多比迦兰帝阿弥利多比迦兰多揭弥尼揭揭那斯多迦利萨婆诃。南无阿弥陀佛，阿多他揭多阿多提他阿弥利多佛比阿弥利多谢丹佛比阿弥利多比迦兰帝阿弥利多比迦兰
tha pa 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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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itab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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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itabha
นะโมเสโหเกียโดเสกาตายโสตาอาเปอาเมตาวนะโมอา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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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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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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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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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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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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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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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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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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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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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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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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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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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ตาอามิตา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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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ามิอามิ
巴咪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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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咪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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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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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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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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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阿弥陀，阿弥陀，弥陀佛。观想请翻开第18页，请向上。左下啊。
请对面站。南无华为当尊天菩萨。南无华为当尊天菩萨。南无华为当尊天菩萨。南无佛得，南无大摩，南无清开，南无舍利摩诃提毗耶他利耶他婆利波流那迦利三万多大舍利摩诃毗罗揭谛三万多毗尼揭谛摩诃迦利呀波密波那波密萨利瓦利他三万多修婆利地婆利那利那达摩地摩诃毗诃毗地摩诃毗勒地六波净祇地黑地苏净祇黑地三万多阿他涅婆罗尼南无佛得，南无大摩，南无净开，南无舍利摩诃提毗耶他利耶他婆利波流那迦利三万多大舍利摩诃毗罗揭谛三万多毗尼揭谛摩诃迦利呀波密波那波密萨利瓦利他三万多修婆利地婆利那阿利那达摩地摩诃毗诃毗地摩诃弥勒地六波净祇地黑地苏净祇黑地三万多阿他涅婆罗尼南无佛得，南无大摩，南无净开，南无舍利摩诃提毗耶他利耶他婆利波流那迦利三万多大舍利摩诃毗罗揭谛三万多毗尼揭谛摩诃迦利呀波密波那波密萨利瓦利他三万多修婆利地婆利那阿利那达摩地摩诃毗诃毗地摩诃弥勒地六波净祇地黑地苏净祇黑地三万多阿他涅婆罗尼为
萨多南三藐三菩提，菩提南檀提他，安揭雷足雷尊提萨婆萨维波西迦比亚吉利亚，哟维那波西吼比提安罗，供养伊东万众生，所作该邦给如文化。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
Nam
利萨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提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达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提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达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南无阿弥陀佛耶多他揭多耶多提耶他阿弥利多婆毗阿弥利多悉达婆毗阿弥利多毗迦兰帝阿弥利多毗迦兰多揭弥利揭揭那智多迦利萨婆南无萨婆檀他耶多婆罗揭帝安三观那三观那耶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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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娑罗婆耶檀他耶多耶檀吉他娑罗娑罗观那娑罗观那娑罗萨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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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耶耶龙三婆婆花子奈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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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
各位莲友，阿弥陀佛。我们请向上，请慢慢坐下来。我们也是给厨房一些准备饭菜的时间。那如果需要洗手间的人，可以先离开。在今年快过完了。今年的年初呢，我们就是有耳闻，听说林宪章林老师以及杨校长等几位他们有安排了一个到普陀山的行程。那当时呢，只是听说，然后也知道说那个是他们自己安排自己几位莲友，大家就是互相邀请，然后到普陀山一带去参访去朝拜。但是到了可能4月份左右吧，快要到4月份左右，我们又常驻接到消息说，希望有至少1位的常住师父可以同行，可以同行。那但是通常我们不习惯就是一位出家众出门了通常我们就是比较习惯是至少有2位，所以我们就请教可不可以至少如果需要我们去的话可不可以至少有2位？那就获得同意嘛那常住经过大家的开会，就派出2位师父。那除了法言师父以外，另外1位是我随行。我们5月呢就出发前往那个浙江。那因为在出发前呢，我知道这是一个比较私人的行程，所以我们也没有用常住的立场去对外讲啦，或者是因为这个是私人自己安排的嘛那到了那边以后，我对这个行程我并没有很深入的去了解，因为就是后来才被通知，后来加入。但是我大概知道说我们去的地方都是道场，就是在这个普陀山以及杭州一带的道场。而且呢，因为杨校长在教育界的因缘，他在大陆那边也有认识很多佛教界、教育界的专家学者、出家的法师等等，所以可能是这样的因缘整个聚合，然后再加上呢，林老师本人就是说常年也有机会到大陆的寺院去参访，所以这一次去的寺院呢，其实我听林老师说，其实他都去过了，他只是觉得自己好像还有一些因缘要再去一趟那我们先到了杭州的宁波，我们并不是直接就到普陀山我们先到杭州的宁波。第一个去的地方呢，就是阿育王寺。这个寺它在魏晋南北朝的西晋时代就已经有了，然后呢，历史这么悠久，长远下来，当然期间可能也经历了很多的破坏或者建设。那等到我们去的时候呢，它还是有保留原来一些寺院的建设，就是历史堆积下来的这些建设，也有被破坏的痕迹。然后呢，也有后来就是最近才新建的一些建设，都是很庄严。那为什么我会特别提这个第一个阿育王寺呢？因为我们是去普陀山嘛。因为这一站呢，对我来说是一个惊喜。怎么说呢？我后面会说就到了那边以后呢，这间寺呢，它是以阿育王，就是在古代的时候，有一位阿育王在释迦牟尼佛圆寂之后，他发愿要把诸佛的就把释迦牟尼佛的舍利供养在108座塔当中，所以他就四处的建塔。那当时呢，有一座塔就是被一位
叫做慧达法师的，在元朝的时候，好像在什么样的因缘下发现了，好，然后呢，就在那边建了一个类似修行的地方道场，一个塔，好让大家可以去膜拜、去礼拜。所以呢，在这个阿育王寺当中就有一座哈，大家如果有去了解，就是上网去看一下阿育王寺的话，他会介绍说，在这座寺院当中有一个佛的顶骨舍利。好，那我去之前我还没有很认识得很清楚，到了之后真的是很惊讶，说哦，原来这里是有佛的舍利。好，那我们一行人呢，就是因为在林老师、杨校长的因缘下，我们有机会。本来那天那个舍利塔哈，圣庙之殿，它是放在一个佛殿里面，它是没有开放的。好，但是因为林老师跟杨校长的因缘，所以我们一行人可以进去礼拜顶礼。那现场其实本来大家一群人哈进去是要套那个鞋套的，好，一群人进去，大家好像还懵懵懂懂的，不知道怎么样开始。后来这个寺庙里面接待的师父就跟我们说啊，我们大家可以排队哈，依序的就踏上那个台阶，好，它有一个台阶让人家踏上去，因为那个塔蛮高的，好，舍利就供奉在那个塔的上面，所以我们就依序去礼拜，好。那其实我对舍利并不是非常的了解，好，也不是说像有些人非常的觉得很新奇或怎么样，我只是很平常心的觉得说，这个就是代表我们的释迦牟尼佛，代表我们的佛法，我们去顶礼，大家就依序。现场比较感动的就是，当我们很依序这样子上去礼拜之后，可能因为大家哈在师父的带领之下，大家都威仪啊、行仪啊哈，都非常的给人肃穆的感觉。所以当我们礼拜顶礼完之后，我们以为要出去了，那边的师父就提示我们说：你们要不要可以绕塔3匝？好，所以我觉得也很感动，就是我们一行人排队列队下来之后，我们就绕着塔，然后称念阿弥陀佛，就绕塔3匝才出来。那出来之后呢，一路就是接待的师父跟我们介绍，好，这个环境啊、历史啊，还有曾经有什么样的高僧大德啊，以及跟日本有怎么样的交流啊，哈，所以我才知道说，哦，原来阿育王寺在历史上，也许它在中国这么多寺庙当中，不是那么有名，不是那么著名的打卡景点哈，但是它对于佛教跟日本交流的这个贡献是非常大。那就在快要结束、快要离开之前哦，其中就有一位比较年轻的师父，好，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他并不是阿育王寺的常住师父，他是在杨校长的因缘之下呢，另外一间寺、另外一间道场的师父，他也来随行，也来陪伴我们走这个行程。哎，他就靠过来，好，靠过来，就对着我们说，有一个沈安大师的木塔，你们要不要去？好，我一听啊，我不确定是沈安或醒安，好，可能是醒安。我一听醒安大师，我很熟悉，为什么呢？因为在我才刚刚开始学佛的时候，因为我家里面爸爸妈妈很早就跟着师父学佛，那当时都会从师父这里请一些书回去嘛，哈，其中就有一本是《劝发菩提心文讲记》，那讲的人呢是我们民国的演培法师，但是这个《劝发菩提心文》的原文就是醒安大师写的。那这本书呢，其实在我刚刚开始学佛的时候，对我影响非常之深。
甚至可以说它，甚至是有一点触动了我后来，动了念头，想出家的一本书。所以我一听，我就看着法言师，然后我们就去问其他的人愿不愿意哈，然后大家就跟着这个师父哈，就继续走。就没想到这个木塔哈，它并不是在这个道场的某一个殿啦，或者一个什么建筑里面，它是要往后山走的。所以我们一行人就往后山走着，经过一个很茂密的竹林，很幽静。然后到了那个木塔，我们就顶礼。好，我内心也是很激动，因为我完全没有想到我这辈子可以去顶礼醒安大师哈。所以到了那边，我们顶礼，然后我们读着那个墓碑上的文，介绍醒安大师。好，那大家知道醒安大师是我们每天晚上大回向里面都会读到，都会就会念到，然后我们会顶礼的一位师父啊，第11组。好，那就在我们这样子听这个师父，听随行的师父讲解，然后呢，我们自己又读这个墓碑的文，在那边大家都站了很久。好，可能大家心里都有很多的感动跟赞叹了哈。结果忽然有一位师姐很可爱哈，就确喜师姐啊哈，她就说：“哎，我们哈学佛那么久，念佛那么久哈，我们都不知道净土13祖是谁啦，也不知道好这些师父们他们有什么样的修持，对我们后世念佛有什么样的影响？”好，她就这样念了一句。那我当下也是觉得很惭愧，对呀，我们每次办佛3、佛7，然后大回向我们都要顶礼啊，顶礼这13祖，怎么好像就是念过去，要知道这些师父高僧大德，好，很有修持，好，大概仅此而已。所以后来回来之后呢，我就想，不行，我们要来了解一下。好，那正好这一次佛七就轮到我要准备啊，好，轮到我要准备，所以正好我觉得好，那就趁这个佛七的机会，慢慢的，我不知道可以讲几位了哈，但是我会把对我们现在念佛或者是修行方面有帮助的一些特色跟提醒，大师的提醒，在这7天当中，慢慢的利用一点时间跟大家来讲。好，那其实我可能要先讲一下为什么有这个净土13祖。好，事实上历代以来哈，念佛鼓励大家修行的高僧大德非常之多，有名的就很多了。好，就姑且不论一些默默无闻，但是他很认真、很精勤修行的大师，我想一定是更多。好，那这个13祖呢，就是给我们一个后世的人一个参考，他们大概修行的方向。他是在应该是元朝的时候，宋朝时候有一部《佛祖统记》这本书，应该是宋朝，没有记错的话，总之就是这本书《佛祖统记》。这本书当中呢，先列出了7大宗师，念佛的7大宗师，净土的7大宗师。因为当时呢，我们知道，佛法可能有天台宗，有华严宗，有禅宗，这些宗派的分类，一些假名啦哈，方便大家修持的法门，但是一直没有净土宗。好，在佛祖统计当中，他只是用这7位大师来代表，好，来代表这个净土的宗师，并没有立宗。到了清朝的中叶，也有2位师父，他们把7位宗师后面又加上4位，好，又加上4位，
就变11位嘛，哈，这是他们可能依据他们自己做的研究、做的学问，好，自己加上的，并不是像我们这样子啊，大家来投票哈，选出大家心目中的大师哈，并不是。就总共11位。那后来呢，到了我们清末民国的印光大师的时候，他又追加了1位，所以变成12位。好，然后到了印光大师圆寂之后，他的弟子们，就是当时跟随他修行的徒弟们，就把印光大师追加为第13位祖师，所以就加入我们这个佛七也好，或者结社念佛的这个，在我们共修的时候会列出来，让大家能够顶礼敬拜的几位祖师。那当然，为什么他们值得我们这样做？好，后面我就会一一讲他们有怎么样的修为，有怎么样的修行，还有他对我们有什么样的影响。好，那这几位师父呢，有的是出身贫穷，有的是家境不错，有的是中过秀才，好，有的是自幼就失去父母，贫苦无依，各种情况都有。但是他们有几个共通点，我先在这边跟大家报告。共通点就是说，他们都是在很年轻的时候就有出离世间的一种志向。好，对于这个世间的种种情爱也好，或者是说物质上的什么享受，都没有太大的欲望，他们都很希望能够清修。那大多数呢，都会饱读这些儒道老庄的思想。那也有一开始就是研究经律论三藏的，也有。好，所以这些大师们在年幼的时候都是已经非常的聪慧，好，而且那个志向就跟一般人不太一样，跟父母亲的缘也浅，大概都是在最多就是20多岁的时候，父母亲都已经离世了。好，然后呢，他们在他们的修行过程中都是苦修，非常的严格要求自己，严持戒律，非常的重视戒律。然后呢，很有趣的一点是，他们一开始大多是修禅，好，都是从禅定、从般若这方面来入手。但是到了后来呢，他们有他们的契机转的这个因缘，他就开始念佛，持名念佛也好，观想念佛也好，总之就是念佛。而且他还鼓励大众，鼓励很多人一定要念佛，普及大众。好，当时有听过家家观世音，户户弥陀佛哈，这句话也是在我们这些大师带动下才有这种盛况哈。而且有一点很重要，他们的精进用功，他们的信愿行的这个功夫啊，多数应该大概全部都是预知时至，都告诉他的弟子说，我什么时候你们准备什么好，然后什么时候我就会跟佛走了，很自在。好，然后他们所留下的警策警语啊，这些法语，最多的一句话是什么？老实念佛，莫换题目。这个就是大概几位大师的共通点。那接下来我们有时间再慢慢跟大家讲。好，那大家请慢慢站起来。站起来的时候看一下蒲团的记号，对齐，然后有多拿一个小拜垫的人，等一下出班把小拜垫带出来。好，请出班。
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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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
阿弥陀佛，行根修。
Mê Tát Phật. Nam mô A Di Đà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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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hật. Nam mô A Di
Nam mô
弥陀佛，南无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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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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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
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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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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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
ตาปาเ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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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าปาตาปาเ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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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าปาตาปาเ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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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าปา ตาปาเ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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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าปา
陀佛，阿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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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陀佛。
Amitabha, Amitabha, Amitabha,
ตาปาเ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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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ต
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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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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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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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
各位莲友，阿弥陀佛。我们请大一的菩萨们提早进大殿排班哈。昨天下午跟大家分享了一个小故事哈。一位年轻人呢，因为感念村民对他的照顾，所以他发了一个心，要帮大家建造一座桥。即使是后来受伤、双目失明、双眼失明了，他还是不放弃，而且没有任何怨言，继续的摸着慢慢摸回去，继续建那一座桥。好，直到那座桥建好，最后却被雷给劈死了。这个故事。那昨天呢，我漏了一些，我想今天再补充一下哈。事实上，在这个年轻人他做这些想要利益村民、想要报恩的这个事情的上面的时候，他过去造的业还是在，所以他还是得去受他的果报。但是，一念心转，他没有起埋怨，没有起嗔恨，甚至不放弃，这种坚定、坚固的心，就像我们学佛念佛人的道念一样。可能有些人，我们念佛念一辈子，学佛学到一辈子，到了后来遇到身体病痛，遇到灾厄，我们难免会不会起一种挫折、遗憾的心，觉得说：“哎呀，我念了一辈子佛，学了一辈子佛，我也很用功啊，我也在求忏悔啊。可是怎么还是那么多业障？而且我只要有空、有时间、有钱，我都去帮助别人，怎么还是那么多业障呢？”事实上，过去累世，就像师父以前常常说的，以前你在赌博欠下的债，现在就算没有赌了，债主还是要把那个欠的债给讨回去。但是我们所修的福，所升起利益众生的心，想要去为别人服务，想要照顾所有众生，给众生方便的这份心，有没有果报？还是有，但是这份心的果报，它没有办法去把我们过去伤害众生的那个恶业消除掉，所以还是得受双眼睛失明啦，或者是被雷劈死了这种非常痛苦的事情。但是我们在痛苦的时候，我们仍愿意不去考虑自己，多为别人想一想的这份心，它还是可以帮助我们慢慢转变将来的命运。虽然还是痛苦，还是在病苦中，还是在挫折中，还是有很多的问题。好，所谓功过不相抵，但是善有善的果报，恶有恶的果报。所以今天再利用一点时间跟大家补充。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哈，在这个故事当中有提到，随着这个年轻人的心念在转，他的命运也跟着在转。所以随着我们大家把我们的念头清净、净化，不要有杂念，专一的、一意的，我们就意念我们阿弥陀佛，祈求所有的祖先众生，大家也跟随我们一起，把念头收回来哦。好，全部安住、专注在一句佛号上。希望大家都能够放光明。阿弥陀佛。
南无阿弥陀佛，
阿弥陀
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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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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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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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 อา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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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อามิอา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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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อา
ปามิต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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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ปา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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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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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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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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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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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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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มิตาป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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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มิตา
Amen.
阿弥陀阿佛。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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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阿弥陀佛。
弥陀佛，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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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弥陀佛。
定颂仪轨第63页。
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修药师佛，南无耶劳塞迦阿弥陀佛，南无东来阿悉弥勒尊佛，南无西方三世一切诸佛，南无大地文殊舍利菩萨，南无大天佛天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清净大海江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护法诸天菩萨，南无伽蓝清净菩萨，南无列大周世菩萨，南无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修药师佛，南无耶劳塞迦阿弥陀佛，南无东来阿悉弥勒尊佛，南无西方三世一切诸佛，南无大地文殊舍利菩萨，南无大天佛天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清净大海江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护法诸天菩萨，南无伽蓝清净菩萨，南无列大周世菩萨，南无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佛，南无向着西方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修药师佛，南无耶劳塞迦阿弥陀佛，南无东来阿悉弥勒尊佛，南无
苏利菩萨，南无大愿普贤菩萨，南无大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千千大海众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护法诸天菩萨，南无给咱心中菩萨，南无历代祖师菩萨，南无萨婆僧伽耶多，佛罗吉帝安三观那三观那吽，南无萨婆僧伽耶多，佛罗吉帝安三观那三观那吽，南无萨婆僧伽耶多，佛罗吉帝安三观那三观那吽，南无娑罗婆耶含那耶多耶含吉祥安娑罗安娑罗万那娑罗万那娑罗萨婆，南无娑罗婆耶含那耶多耶含吉祥安娑罗安娑罗万那娑罗万那娑罗萨婆，南无娑罗婆耶含那耶多耶含吉祥安娑罗安娑罗万那娑罗万那娑罗萨婆，这是些用力上强是行佛强行自性黑，下叫了得遍定是无差别，虽愿解破万灵见是家庭，无量波罗蜜三条了蜜，强佛吉祥法界有情，好同强用阿耶龙三宝宝，花子乃吽，阿耶龙三宝宝，花子乃吽，阿耶龙三宝宝，花子乃，请向上。拜下去，先修，请起。再拜先修，请起。拜下去，请起，再拜，请起，三拜，请起，
问讯，请长贵。台湾湾港迎接世间，先报台，两九上来敬将弥陀圣诞启建，夫妻吉祥功德道中。出世第一天，我将支持所有义文强队，祝福联下必选，台湾经中好水路。分养尊含义，今生之功但占中天之耀上，历世地之金银金古代中华民国台湾省，嘉义县中部乡良兴村中清路480号，集公司溪南树下各省地方，基础认识现强照受启建弥陀圣诞夫妻道中，参加花卉各善心引领，虔诚温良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消灾延寿药师佛，南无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南无大慈悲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莲池海会诸菩萨，高保金莲座。强心以这言念合会将顶，空劫至今未本正心，畅谈尽痴念为善业，所造罪过无量无边，有一业中好轻，将心废千念心意之情地难成，阴向是一月。是此乃南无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随但良心分之大众，定临宝殿，持念阿弥陀佛万别方明之意，加持诸佛秘密真
愿为助缘，誓愿结香花紧陈时将所得妙经。上方十方三宝万蝶千尊，菩萨罗汉诸天，护我一切生气讲共法言，作彼啦。夜是航梦山时时缘，八道参加我会，诸位善人以及大地五阴杂味，我无事人无辜云顶上，终将暴乱色情菩提成事善利，代代结。生体自净土金田佛宣示顿证好归，欲证欲俗含加求品之因，迄男迄女，当其三辈之果，经其佛理正非法轮相转。国泰民安，风调雨顺，三明定节海中安和紧所上文是中华民国114年11月11日起至17日至本时自将开合会将善心认定再拜。请站起来，对面站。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Phật. Nam mô Siêu Trái Điện Siêu Giáo sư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sa hô nam mô bồ kế ngoại tề bi sa sa liêu đô bi liêu wa na bồ hành na sa ê thanh tha ê tờ ê ô na hát tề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sa hô nam mô bồ kế ngoại tề bi sa sa cô đô bi liêu đi qua na bồ hành na sa ê thanh tha ê tờ ê ô na hát tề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sa hô nam mô bồ kế ngoại tề bi sa sa liêu đô bi liêu đi qua na bồ hành na sa thanh tha kế tờ ê ô na hát tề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sa hô nam mô bồ kế ngoại tề bi sa sa liêu đô bi liêu qua na bồ hành na sa thanh tha kế tờ ô na hát tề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sa hô nam mô bồ kế ngoại tề bi sa sa liêu đô bi liêu qua na bồ hành na sa thanh tha kế tờ ô na hát tề sam meo sam bồ tát ê thanh chỉ tham bi sa se bi sa se bi sa sa sam mô kế tề
内心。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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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佛。家爱家亲。Oh
Sa
tơ bi kha đoàn tơ mi đi khe khe na chi tơ kha sa bờ hơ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ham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ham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ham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bờ thanh thai tơ bờ rơ chi tê ấn sa văn đại sa văn đại hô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nam mô sa đô bồ e thanh thai tơ e thanh chỉ sa ám sa đô văn đại sa đô sa bờ hơ ám bê đông sam bờ bờ qua chư nai hồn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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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ám bê đông sam bờ bờ qua chư nai
诸佛菩萨、龙天护法、诸天伽蓝菩萨、师父上人，各位师父，还有在场的莲友们，以及线上共修的莲友们，阿弥陀佛。今天是弥陀佛期的第一天，看到早上大家的精神抖擞，念佛念得很大声。我相信呢，这样子的情况之下，诸佛菩萨、龙天护法，还有我们所参见的祖先、冤亲债主，还有所有欲求解脱的众生，都会欢喜，得到利益。那我相信说，你们大家用大声念佛，自己也会心里觉得很畅快。好，那今天呢，我们要请台中教育大学的王心怡教授来跟我们分享他的学佛心得。他平常教书，那我们来看一看他怎么样把教学生活融入到佛法当中。我相信我们有很多可以学习的地方，请王教授。诸佛菩萨、龙天护法、师父上人、住持师父、各位常住师父，以及我们线上线下共修的莲友，有形无形的众生，阿弥陀佛。好，今天呢是我第10次参加我们极光寺的佛期，很高兴也很荣幸有这个机会来跟大家呢报告我在极光寺10年学佛的一个心得。10年前，我之所以会来到极光寺，也就是在民国104年10月9号那一天。好，那是因为呢，家父因为癌症往生。那我想，作为子女，要了解呢父亲往生之后的情形。经由呢我们杨思伟校长贤伉俪的帮忙，让我们家有机缘能够呢拜见慧生师父上人。那这10年以来，从开始呢，因为师父呢教导我们每周要帮爸爸做七。那在做到6、7的时候，当时我们共修的地方还在1楼的大殿。那爸爸呢就在1楼的大殿，视线呢坐着莲花往生。在10年前，我也曾经分享这一段呢父亲坐莲花往生的殊胜经历，那也非常感恩师父。当时我曾经请教师父，我的爸爸呢生前都没有学佛，好，那为什么呢他能够坐着莲花往生？师父呢当时回答了我说，那你的爸爸就放下了呀，放下就可以往生。其实我当时心里很感恩师父之外，其实不太明白什么是放下。那我那个生前没有学佛的爸爸，到底又放下了什么呢？不过当时也不好意思追问因为刚来极光寺也不好意思一直追问。但是呢，心中对师父是非常非常的感恩的。那也因为呢，父亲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因缘，那也开启了我自己10年来的极光路。那在极光寺10年后，
今天能有这个机会站在这里分享，其实我自己更希望借着这次的分享，能够表达我自己对所有大众以及众生的深切的祝福。要祝福什么呢？希望大众还有我自己，未来都能够走向诸佛菩萨常住的常极光净土之路。我们都知道，西方极乐世界有4种净土，分别是方便有余土、凡圣同居土、实报庄严土，还有常极光净土。深深的祝福，但愿我们一同呢，能够前往常极光净土，不要辜负师父上人将这里取名为极光寺的深切期盼。我个人啊，在我大3的时候开始学佛，那时候也差不多是我20岁的时候。那一开始呢，我亲近的就是净土中的念佛道场。当时啊，刚到极光寺共修的时候，我也不太清楚极光寺到底是哪一宗，是禅宗还是净土宗。那有的时候还会听到师兄师姐说，我们这里是地藏法门。其实啊，当时的我啊，心中有很多的疑问啊，也很怕哦，怕什么？怕那个跑错道场哦，因为我是净土宗嘛。如果跑到禅宗的道场啊，就也是很好啦啊，但可能就对我而言不是很了解，所以心中呢也有很多的疑问。但是当时听到了师父是主公上人的弟子啊，我那时候心就比较安了，心想这个应该是净土中的念佛法门啊，这绝对不会错。为什么呢？因为主云法师是净土中很有名的佛门大德。好，那我想我应该没有来错道场，这里就是念佛的道场。好，那我自己呢也很喜欢清净的念佛道场，于是呢就开始待下来，跟着师父修行。那也开始呢有机会到会客室了解自己的因果。那当时呢，师父就曾经跟我说过，我希望你在这里能够学习到真正的佛法。我心中又有一个疑问了哈，除了刚开始那个放下是什么，不太理解。那现在呢，也不太理解什么是真正的佛法。好，难道我当时呢20多岁时念的经书，跟佛法都有点距离吗？我不敢说不是佛法，但我不太清楚那个距离到底是什么。好，这是我心中呢，在一刚开始啊，第二个给自己的一个课题。那在10年前呢，也曾经有莲友问过我，你来这里也不太清楚这里是什么样子的道风，那为什么愿意待下来呢？当时啊，我在公开分享的时候也曾说过，那我自己呢选择道场大概有3个标准啊。第一个是心平等，心啊，也就是有平等的对待众生，没有任何的分别。第二个标准是深信因果，因为佛法的中心思想最核心的部分就是因果。第3个标准就是不为我，也就是师父常常说的，要把众生的利益摆在自我的利益之前。那这10年来呢，我在师父的会客室中看到呢，师父对众生的慈悲救度、名扬两利的事迹，无一不符合这3个标准，就是呢，
师父对所有的众生心都非常的平等。那也借由超度众生，让我们知道因果，是每个人都逃不了因果的。那师父永远呢都不会把众生拒绝在门外，不管他自己多么累，所以都是把自己的利益放在众生的利益后面。那令人真的是非常的感动。那我还记得呢，10年前刚到极光寺的时候，师父就叫我吃素。刚开始因为是来帮爸爸做七嘛，那之前也有读过《地藏经》，就是7七49天要吃素，那我们就吃素，因为要做七。那中间呢有一段这个小插曲，那刚才有跟大家报告，我的爸爸呢在6、7的时候就视线坐着莲花往生。那个时候我心里除了感激师父之外，我也觉得挺欣慰的，也觉得哇6、7，那快7夕了，我的那个工作快做完了，功课快做完了。那7夕49天之后，我还把那个日期画出来7夕49天之后我要去吃鸡排，因为我的那个该做的事情，那7夕49天嘛，日历上、月历上都可以画。那我现在回想师父呢，当时可能也知道我的心思于是在我爸爸往生之后就是要满期之前，师父就叫我来台前分享我爸爸往生的这个情形。那不分享还好，一分享呢，站在这里之后，我就不敢去买鸡排了。为什么呢？因为我怕被别人认出来那个上去分享的还在吃荤。我是觉得我不是觉得我不好，自己不对我是觉得这样会不会太对不起对我有这个对我们家有很大恩德的师父。那个时候想法还是比较是都是以外界的想法为主。不过这个除了不敢那个吃之外因为怕对师父不好意思，那后来呢也常常在会客室看到来求救的众生，他因为呢被杀被吃而痛苦不堪。还有呢我过去所实诞过的众生，也都呢这个出来求救，那看着他们非常非常的痛苦都需要师父上人的救度医治其实我心中非常的惭愧，也不忍心那想一想，我们为什么要吃饭？吃饭呢，其实就是为了维持我们的生命，为了维持我们的色身，让我们能够工作修行，就是这样而已那我们就不应该拿众生的命来延续我们自己的生命，我们也不应该为了延续自己的生命，害得众生骨肉分离。当时慢慢的就有一些不同的想法，而且师父也常常开示我们不要再跟众生结恶缘，要吃素，不要再跟众生结恶缘于是呢就一直吃全素到现在，比较能够把吃素这个原因内化成自我要求的一个标准。那转眼间10年就过去了时间也过得非常的快。那10年前我开始吃素的时候，心中呢也会想说，那我吃素会不会带给别人不方便呢？但是转念一想，不方便刚开始一定是会有的，但那是暂时的。
我相信久了以后就会方便。好，为什么？因为呢，我到处去跟人家说我这个吃全素，好，那这个后来我的学生全部都知道这件事情。那他们呢，如果要替老师准备餐点，就知道要吃全素。后来连助理啊，反正认识我的人都知道了。那熬过了那个阵痛期，就会变得容易多了。好，而且啊，那个学生们哈，他们还会自己互相转知哪里有比较好吃的素食。那有的时候，学生也会很好奇啊，老师啊，你为什么吃素？哇，那他问了这个问题，我就有机会把吃素的理念跟他们分享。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真的有这个学妹，好，这个学生，因为这样的因缘就开始吃素。那即使呢是还没有吃素的学生，我也希望在他心中能够种下一个种子，将来有一天，这个种子可能发芽。好，不管是时间长或时间短，也许呢，那个发芽的那一天，他就会知道吃素对众生是很有利益的。那吃素除了是不再跟众生结恶缘之外，师父呢也曾经跟我说，你要学佛，吃全素是学佛的基本功。基本功哦，还不是有什么太大的功德，基本功。当时我又有一个不明白了，为什么吃素是学佛的基本功？但是如同前面两个不明白，我期许自己，我相信我有一天我一定会慢慢明白的。可能有些人问我说，那你为什么不要赶快追问师父呢？我事后回想，我为什么没有赶快追问师父？有的时候啊，师父坐在那里很威严，我就觉得我这个问题是不是有点蠢？我就不好意思问。但是我相信，我要认真做功课，我总有一天会明白的。好，那此外呢，师父也常常跟大众开示，要多持往生咒、念佛、做功课。那我也有努力把它听进去。刚到极光寺的前5、6年，那时候的因缘，我自己在那个时候，我之前也有跟大众报告分享过，就是呢，我大概持诵了100万次的往生咒，那也持诵了1000部的地藏经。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持诵了200部的无量寿经。那此外呢，也照着地藏经里面所提到的，每天至少持1000次地藏王菩萨的圣号，连续1000天，就大概就把它变成了我日常生活当中应该要做的事情。那有机会呢，就回寺参加法会共修。其实，在每一个功课开始之前，像我当时想100万次往生咒，觉得好像遥遥无边，1000部的地藏经，不晓得什么时候才是尽头。我刚开始也会有这样的想法，但是呢，我总想起以前小时候在国语课本上读到的穷和尚和富和尚要到南海去礼佛的故事。那穷和尚他就走了，等到他从南海礼佛回来，富和尚还在那边准备，还没准备好，要出去出发去礼佛。我就用我这个故事勉励自己，只要我一开始做，那我持续下去，不管多久，我总有一天一定会达到目标。那就在这来我们极光寺5、6年的时候，就完成了这些功课。那听到这边，
不晓得莲友会不会觉得说，那做了这些功课，一切都会很顺利吗？其实并没有啊。我的烦恼呢，跟大家其实也差不多啊。烦恼什么呢？孩子啊，功课不太好啊，升学呢，不晓得要读哪个学校啊，那当然我自己也会被人家说坏话啦，生活有很多不如意啊，这些事情一件件的也是会跑出来。不过我自己的体会是因为有做一些功课，可能我就有一些机会能够明白因果。那对因果的看法呢？我想我们俗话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出来混都是要还的。那我们过去呢所造的恶业，我们自己终究要受报，不会因为我做这些功课，我就全部都免疫，完全都没事，并不是这样。但是我体会到，因为吃全素，做这些功课，我自己比较有一点资粮，去面对人生中各种困难与现前的业障。也因为吃全素做功课，开始慢慢的明白我之前所不明白的事情，也慢慢的了解到师父教导我们都是循序渐进的，那也会让我们慢慢的进步。首先，我体会到，经过多年的全素食之后，我们的心会比较平静，也比较能够呢感受到周遭的事物。这个其实在世间法的学问里面也有提到，相信大家都读过中国文化基本教材里面的《大学》，里面呢也有提到定、静、安、虑、得，心定然后才能静，静而后能安，安而后能虑，虑而后能得。吃素也是这样的，我们的心会比较平静，然后才能够慢慢的得。在佛法里面讲，也就是你的智慧才有机会慢慢的被打开。所以一定要素食。我也慢慢的明白了，师父为什么跟我们说，吃全素是学佛的基本功，是学佛的基础。那有了这个基础之后，开始比较能够体会到师父教的，要将佛法落实在生活上，才是真正的学佛。也慢慢的能够体会到师父的用心。那这10年来，我有几件印象比较深刻的事情。第一件事情呢，是我来到这个极光寺的前1-2年。那师父呢，刚好有一位这个老菩萨，一直打电话来问师父相同的事情。那详细的内容我不太清楚。可能是他们家的一些家人相处的一些状况，那师父回答了 N 次，那师父坐在那个他的椅子上，不久之后，那个老菩萨又打电话来，当时呢，师父转头跟我讲了一句话，我到现在还记得，心怡，你看看众生愚不愚痴？那个时候我不知道如何回答师父，我只是看着师父，我觉得师父很有耐心的回答众生的问题。那我也开始去想，愚痴这件事，光是贪嗔痴慢疑，我从年少的时候就不晓得念了多少次，原来这个愚痴现在在我面前是这样的鲜活这样的鲜明。我在某一个方面
如果一直执着，一直起烦恼，那个就是愚痴。佛经上的字，就变成了生活当中非常鲜活的一部分。好，那我那时候心里就想，师父讲的，不就是在讲我吗？当然，师父很有智慧去处理老菩萨的问题。那我就想到，我一直以来都因为这个执着自己的不好的习性，那就像这位老菩萨慈悲来示现一样，一直反复出现，一直不停地提出相同的问题，然后自己又陷在烦恼之中，还爬不出来。那我这样的愚痴，我终于体会到了。那这样的情形，除了教会我佛经上讲的贪嗔痴慢疑，讲的愚痴之外，我也提醒我自己，未来自己遇到相同的情景，要记得提醒自己，不要执着，不要愚痴。这是我印象深刻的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就是我毕竟还是一个生死凡夫，我一直提醒自己，难道就不会愚痴了吗？其实并没有，因为我自己是生死凡夫，还是会常常落入习气和执着当中。我记得有一次我提这个教授升等没有过，又遇到了一些麻烦的事情。学佛多年，我其实知道很明白，我心中不该执着。不过这个执着用嘴巴讲可能比较快，但是呢，心中总是闷闷不乐。那当时呢，我去找师父，在师父的会客室，师父跟我说了一句话：心怡，所谓的放下，不是对你不介意的事不上心，叫做放下，而是对你特别在意的事情不上心，这才叫做放下。你越在意的事，你越不上心，这才叫放下。一刹那之间，我当时的不明白，之前的不明白，现在好像明白了。我突然好像有些明白放下的真正意思，就在稍微明白的那一刹那，心中突然很轻松。那个感觉就好像就烦恼不见了。那之后呢，我也不止一次听到师父上人用很浅显的比喻来说明大圆净智。各位如果在佛经或者是在很多的地方这个 Google 找这个大圆净智，或者 AI 找大圆净智，那个佛理都非常深奥的。但师父就很浅显的跟我们说，我们的心就如同镜子一般，映照万事万物，但没有一个事物会粘在镜子上，也就是不放在心上。那要怎么样做到这样的状况呢？就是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要练习，要落实。要怎么练习？对事物没有任何的分别，心中没有好与坏，没有高兴与不高兴，没有任何的分别，明白所有的事情都是因缘和合而成的，因缘合则聚，因缘散就散了。我们没有分别，心中也就没有烦恼，我们心中就会常常很开心。那这是第二件事。那第三件事呢？还有一次，我也是被别人诽谤，就是人家说我的坏话，说我的是非，误解我因为也是生死凡夫，所以又难过了。这就是分别心那当时呢，我的心情一直不太好。那有一天呢，就来寺里跟师父说了这件事情。师父他只跟我说了一句话，
诸佛菩萨知道真相比较重要，别人知不知道不重要。好，就这句话讲完以后，我就突然开朗了。对呀，我们是要往生死的方向前进啊！只要我们的起心动念、所作所为，佛菩萨知道就好了。好，别人误解我，也解释不清楚，那有可能也会越描越黑。啊，那我为什么要难过呢？哦，那再加上师父常常跟我们说要忏悔，所以当时除了放下、不起分别心之外，好，那虽然呢，我也没有什么神通，知道过去我造了什么那个说人家坏话的这个恶业的细节，但是呢，因为在会客室学习啊，我大概也明白，就是自己的因果，也无非就是我过去世也曾经在别人背后乱说一些有的没的，误会别人，说别人的坏话，我们心中我自己就想，我们应该赶快跟人家道歉。虽然我没有办法当面去跟说我坏话的人道歉，但我心中呢，在佛前，在我自己的心中就道歉。我如果过去曾经这样子伤害过你们，乱说话，我真的非常非常的抱歉。好，那也因为师父的这个开示，还有师父刚才的那句话还有师父平常教导我们要忏悔，那心中的这乌云就这样过去了。我就告诉自己，以后别人说我什么不好的，那我自己呢要先检讨我有没有做错如果没有，那就要想着那我们的目标是往西方极乐世界前进就诸佛菩萨了解我知道，这比较重要。那上面的这些经历对我的生活影响，正向的影响其实非常的大因为后来在我遇到我自己的朋友、学生，他们诉说他们自己生活种种的不如意、烦恼的时候，我也把我这样的经验呢拿来劝他们，也希望他们能够改变自己的心情还有命运。那师父的这些教导，也让我深深体会到，印光大师他常常跟我们讲，我们要发惭愧心跟忏悔心，它的真正的意义跟做法，就是时时刻刻都在惭愧，时时刻刻都在忏悔，不然我也不会还在这个娑婆世界六道轮回中打转。好，那再来我要分享一下我对师父非常非常敬佩跟感动的一件事情，也是师父的身教。因为呢，师父的生日在农历的5月，每年生日的当天那个师父总是会来大殿做佛事，报父母恩。在师父病重的那一年，因为师父住院嘛，我很久没有见到师父，但我相信呢，师父在生日的那一天一定会在寺里面。于是呢，当天我就来到寺里，我真的也见到师父。师父没有在这个大殿待很久，当时呢看到师父是很瘦很瘦，我看起来师父呢身体也应该不是很舒服，可是呢，师父却一直说很感恩大家，大家对我都很好。那我那时候就记住了这几句话，我也提醒自己要学习师父，即使呢以后的生活当中面对艰困的环境，我们还是要感恩。像师父这样，还是很感恩大家，觉得大家对他很好。这是我非常敬佩师父的一个身教的示现。师父上人他跟其他的师父也不太一样，因为师父他其实很会讲经。记得呢，我当初聆听师父讲《地藏经》的录音，师父呢也是依照祖师大德的这个讲经的方法，把经分为序分、正中分、流通分来说。
更重要的是呢，对于经文的讲解也是如理如法，甚至呢，以显而易懂的方式，让众生呢明白我们过去以文言文所写的这个佛经，师父透过很浅白的方式，让我们能够懂佛经的意思。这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为什么呢？因为越是浅白又到位的讲解，越是代表一个人的功力。那再来呢，师父他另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我觉得就是师父是有修有证。师父有证的地方呢，就是能以自身的正量来教化众生。有许多人呢，因此而进入佛门，进入真正的修行，成为真正的佛弟子。这也是从这几年跟随师父学习的过程当中，我慢慢的了解什么是真正的佛法。而这些体会，都是在听了师父他教导我要吃全素、做功课、忏悔、回向的之后，我慢慢才有的体悟。10年前我所不明白的事情，来极光寺10年之后，我终于慢慢的明白了。师父也常常跟我们说，要心期极乐，但心要怎么期呢？我其实还是很浅，也没什么功力，那我只能呢，跟大家报告我自己的一个心得，我到底要怎么期？我自己的体会是从吃全素开始，我们的心就会慢慢的静下来。静下来之后，借由做功课、忏悔、回向，让自己的心也能慢慢的清净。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要持续的持咒、念佛，并常常以佛菩萨、师父的教导提醒自己，将佛法落实在生活当中，不要执着，要放下。如果我们觉得别人有对我们不好的地方，要提醒自己，我的分别心又在作怪了。别人对我不好，不是别人的问题，是我自己的福报不够。例如，别人在分东西的时候都分给别人5个，到我只分了3个，那我就会客气的去问一下，请问你有没有分错？如果他说没有分错，那我就会告诉自己，那我的福报可能就只有3个。而且还要忏悔，我过去呢是不是也是这样分东西？那才会呢现在只得到3个。所以这个忏悔是很重要的一个功课。以后我要改变这个情况，就只能自己好好的修行。凡是我自己觉得有委屈的地方，那个都不是真正的委屈，是我自己的福报不够。唯一的方式就是努力修行，才能累积福报，积功累德。那怎么修行呢？就如同我们每个月都会办的3昧水忏，里面也有教我们6度4等常标行守。佛菩萨就把修行的方式写在经文里面了。那我们要改变命运，我们就是跟随着佛菩萨的教导。这也是大约在10年之后的现在，我渐渐的能领悟到的一点点
师父所讲的心期极乐的意思。原来所有的烦恼都不是别人给的，都是自己找的，也只有自己能消除自己的烦恼。日常的生活当中，所有的不顺心，都是自己的福报不足。我们不能够埋怨他人，也只有自己努力的修行，最后才能够慢慢的达到师父这样的境界，能够心期极乐。那师父呢，也曾写了一首歌词，一首歌的歌词，叫做《极乐是我家》。这首歌呢，在师父的追思会上，我们的莲友詹泽君老师曾经演唱过。我们现在所努力修行的每一件事情，都是为了能够心平静、心清净、心期极乐。在我们这个报身结束之后，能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念佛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修行助力跟方法。那这个要奠基在什么之上呢？就是要奠基在师父教导的，我们要吃全素，要做到这个基本功。那日常呢，做定课也是我们的基本功，再加上念佛，就可以呢这个积功累德。那念佛真的是非常非常殊胜的一件事情。我自己呢，从20多岁开始开车，就民国83年开始开车。当时我还没有来这个极光寺，好，不好意思，还有一点跳掉了。好，那对不起哈，我的小抄有一点跳掉，不好意思。那个时候我就在开车啊，每天大概30年来，大概都这样。每天要开车之前呢，我一定会念10声南无阿弥陀佛，3声观世音菩萨，3声大势至菩萨的圣号，然后我才开始开车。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有的时候有一些这个车祸事故，我自己感觉有的时候就能够重罪轻报或者避免掉。这是我在日常生活当中体会到的念佛的殊胜功德。好，那来极光寺念佛10年，更能够深刻体会到念佛有更深更广的殊胜功德。除了我自己的父亲之外，我的婆婆也因为到极光寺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也因为婆婆的示现，让我有机会看到呢庄严的极乐世界。好，那这个我也是非常非常感恩师父上人，跟感恩极光寺，所以将念佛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真的对我们的生命是非常重要的。那祖师大德他们是怎么看念佛这件事呢？我们净土中的6祖永明延寿大师，传说他是阿弥陀佛再来我们这里度众生。那他曾经写过禅净的4料简。禅净的4料简的内容呢是这样的：有禅有净土，犹如带脚虎，现世为人师，来生做佛祖。无禅有净土，万修万人去，但得见弥陀，何愁不开悟？有禅无净土，10人9撮路，因境若现前，撇耳随他去。
无禅无净土，铁床并同住，万劫与千生，每个人依护。那有禅有净土，犹如带脚虎，今世为人师，来世做佛祖。意思就是说，一个人如果能够了解禅，明心见性，又能够深入经藏，了解各种法门，又能够念佛，就好像这个老虎带了2只脚，非常非常的勇猛。这个人呢，今生他是带领众生的导师，往生净土呢是上生上品。那有禅无禅有净土，万修万人去。好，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没有在禅中明心见性，但有信愿行求生西方净土，我们依阿弥陀佛的大誓愿来修行，那万修就会万人去，就必定往生。我们如果有机会到了西方极乐世界，跟阿弥陀佛和诸上善人在一处，但得见弥陀，何愁不开悟？都见到阿弥陀佛了，就不用担心自己不会开悟。那如果只有禅有净，有禅无净土呢？10人9撮路，应尽若现前，撇尔随他去。他的意思大概是说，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有各种的习气，不易断除。那如果修禅没有同时修净土，不求生净土，10个人当中呢，有9个人都会走上蹉跎浪费光阴的道路。等到我们自己的报生结束，在还没有投胎的中阴身，那因为呢自己的习气没有改变，那很容易呢随着业力的牵引，就投胎到6道轮回当中。那最后无禅无净土，就是都没有学佛，那就会随着自己所造的恶业善业流转，那福报享尽了，那就受恶报。那假设我们在享福报的时候又造了更多的恶业，那很可能就会前往地狱受苦。那这死后的各种受苦，没有人可以依靠保佑。那受报的时间多久，就根据我们所造的业，感觉呢可能是万死千生那么长久。我个人觉得我今生遇到师父，我觉得师父就是有名延寿大师讲的，有禅有净土，犹如带脚虎，现世为人师，来生做佛祖。这个是师父上人的境界。那我期待自己是念佛是万修万人去，但得见弥陀，何愁不开悟？我们也每次在念完佛之后，都会念我们旁边呢2个挂着的很长的这个回向文，里面有2句：花开见佛悟无生，不退菩萨为伴侣的回向文。这个都是告诉我们念佛法门的殊胜功德。10年前，我的爸爸坐莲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当时我还不是很明白这个是怎么一回事。请教师父的时候，师父除了跟我说你的爸爸放下之外，师父还写了几个字给我。师父呢，他以爸爸呢已经是不退菩萨为伴侣这几个字回复我。10年后的今天，我在这里，是我来极光寺参加第10个佛七法会。借这个机会，我也向师父上人度化我的父亲、婆婆、祖先、冤亲债主到西方极乐世界，表达无限、非常非常深的感恩。那也替还没有去的众生跟我们
我们一起加油啊！当时呢，师父写的这几个字“不退菩萨为伴侣”这7个字，我也把它当成祝福，转送给我们大家。愿所有参加法会有形无形的众生，有形无形的莲友，还有所有欲求解脱的众生，都能够透过吃全素、努力修行、忏悔、念佛，最终能够花开见佛悟无生，不退菩萨为伴侣。我们能在西方极乐世界相见，我也相信师父上人和阿弥陀佛正在西方极乐世界微笑地等待我们。祝福大家，阿弥陀佛。谢谢王教授这么用心帮我们准备很多很多的法宝。那至少呢，我们今天一定要捡到一个放下。好，那我们还有6天半的时间，大家一进到大殿来呢，唯一一个放下，只有剩下念阿弥陀佛。那我们自己可以测试一下，如果你真的放下的话，就真的都是念佛号而已而不是念了一下子，然后有念头闪进来，对不对？那我们6天半的时间，大家一起加油，希望大家真的都能够放下。好，阿弥陀佛。那我们慢慢站起来，我们等一下用餐的时候呢，要用心观想我们的历代祖先的这些冤亲债主，还有我们所超度的所有的一切求解脱的众生，都能够得到解脱。阿弥陀佛。拜下去。Oh